2015爱像一首歌母亲节邓丽君经典演唱会于5月10日在 Baldwin Park Performing Arts Center 隆重举行。洛杉矶侨界、工商界代表以及社会各界男女老幼近500人莅临现场，大饱耳福。洛杉矶著名中美混血童星 Kayla 伯汉在此次演唱会中也有着惊艳的表现。演唱会当天正值母亲节，小明星 Kayla 和旗袍秀的辣妈们共同为观众们献上精彩纷呈的表演。刚满5岁的小 Kayla 用稚嫩的声音演唱了《世上只有妈妈好》和《天下的妈妈都是一样的》两首中文歌曲，奶声奶气萌翻全场。亭亭玉立的舞台精灵用曼妙的童声表达出对天下所有母亲们最纯真深刻的爱。 Kayla 第一次用中文演唱《世上只有妈妈好》是在2014年 ICN 国际卫视《星光灿烂母亲节》特别专场上，当时年仅4岁的他一张口就吸引了全场人的目光。而在本次母亲节邓丽君经典演唱会上，作为表演嘉宾的 Kayla 再次用趋于流利的中文演绎此曲，传递出子女们对母亲们辛勤养育最动人的感谢之情。他们的主唱 Kayla 小朋友，来掌声欢迎。妈妈是哪一位？
妈妈在哪里？我是你妈的，我坐在下面，不在上面了。上面是谁妈妈？哦，他妈。哎，这个他妈不能乱叫。妈在哪？在哪？这两个不太像。很好，像姐妹，像姐妹不像。你还会唱什么歌？天使的妈妈的水晶里。再唱一遍好不好？来，我们再给他掌声，我再听听你这首歌。来，你先这样，不用伴奏。No music。天上的妈妈都是一样的，哦，天上的妈妈都是一样的，天上的妈妈都是一样的，哦，天上的妈妈都是一样的。她给我定位，她给我拥抱。谢谢你啊，听懂没有？谢谢，不客气。